刚刚这里一个坑啊，把我这个脚摔去了。哎呀，摔的真的好疼啊！这个轮胎直接炸了啊！哎呀，这个也摔烂了，但是这个的话不严重。哎呀，早上7点钟，一招公路上面的，好冷啊，这风啊，太阳还没出来。这应该是我在新疆起床最早的一天了，但是我还想睡一觉。哎呀，这个天气冷飕飕的，有风啊。本来想不冷的话早点起床就走了，因为这里没有信号啊。昨天晚上睡在这里很冷，但是走不了，太冷了。我等那个太阳出来再走啊，我先再睡个2个小时左右，待会儿见朋友们啊。这个天变天了呀！哎呀，走不了了，什么也看不见了。哈哈，现在不是晚上，也不是早上，现在是大中午啊！哎呀，躲一下！我去，哎呀，幸亏这个风不是很大。哇，这个帐篷都扛不住了，幸亏没有在桥洞搭帐篷，你看。全部都是下的沙子啊！哎呀，这个下冰雹了，完蛋了！刮风了！山上面这个雨啊，非常之大，现在手机已经没信号了。它这个网络是靠太阳能的，哇，这个风，我把这个拉链拉起来，这有点恐怖啊！哎呀，我后悔搭帐篷搭到这里了，后悔了！我去，我的自行车要给它盖一下，要不然行李全部湿透了。现在是下午的1点40分了，我打算把视频剪辑好再出发吧。这个雨啊，不知道还下不下，所以干脆就躲在帐篷里面。但是今天晚上4点钟之前我一定要出发的，因为这里到了晚上就手机没信号了。现在移动、联通、电信的都有信号。哇，这风根本扛不住了，风是往这边吹过来的。这个帐篷，哎呀，倒了！外面打着雷，我刚刚把衣服给穿起来，出去给这个帐篷地钉啊，给它固定了一下。幸亏昨天这个我打地钉的时候还是打得挺小心的，把这个全部固定住了，要不然没想到刮这么大的风。其实下多大的雨我都不怕啊，就怕下这种大的冰雹，小的冰雹没事。今天算是比较小的，主要是这个风太大了。我现在把这里加固了一下，现在风变小了，这里能扛住了。刚刚这个压过来啊，扛不住了，加上下那个大的冰雹，又打雷了，车给它洗了。今天这个雨加冰雹吓死我了，主要是风大，哎呀，希望早点停了。
始了。刚刚雨已经停了，又开始起风，下这个冰雹加雨了。但是比刚刚好多了。哎呀，这个地钉啊不够用啊！他买来好像12根地钉吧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哦，8根地钉啊，好像是。反正这个不够。哎呀，雨后，哎呀，好冷，还下着小雨。仙气飘飘啊！哎呀，飘过来了！呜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哎呀，快进去！哎呀，这个地钉打得还挺牢的，这个。下了8个小时的冰雹和雨啊，终于停了。但是这个风啊，依然非常之大呀，真的崩溃了。今天这个冰雹吓死我了，主要是这个大风啊，非常非常大，到现在都没有停。我今天不能在这里继续待着了，因为这里晚上是没有信号了，再加上晚上这里风大，特别的危险。看一下这边的风景，我就收拾行李出发了。现在这个风比较大呀，收账本不好收，收啊，这个风啊，我估计小不了。哎呀，还得关。行李我先把它拿上来，然后下面自行车往这里推上来。这个路比较陡。这个轮胎又没气了，给它打点气啊！前面雨已经停了，但是这边还在下，下面。山顶终于雨过天晴了，出发！哎，山顶有点冷啊，走吧，说不走。
这里啊有一辆摩托车啊，看一下有什么故事啊？非常奇怪，它是怎么进来的？这摩托车，因为这里全部是铁栅栏围住的，是掰不过来的，前面也过不来的，因为前面也是拦住的。这车是好的，感觉像是新的一样的，和这辆摩托车合张影，帅气的姿势。哎呀，这怎么拍呀？怎么拍起来比较帅气？嘿嘿。这座山锥字形的，离我这里很近啊，也就1公里左右。贴上这个乌云，还得下雨啊。那边就是山顶了，这个地方，加把油，还有2公里多。还有3公里就爬到山顶了。来这个依昭公路啊，夏天来的话一定要带冲锋衣。如果你要露营的话，也要带睡袋，因为这里啊下完雨的话还是非常冷的。我昨天就冻得不行啊，穿着衣服睡了。后来加把油啊，马上就到山顶了，喝点水。快了，还有700米左右就到山顶了。经历千辛万苦啊，终于爬到山顶了。上面居然还有羊肉串吃，看这个羊肉串，早饭、中饭都没吃，看一下。去上面那个观景台去看一下。哎呀，这羊肉串又嫩又香，略有点辣。瞧瞧，多少钱一串6块钱一串。给我来5串。好。多。哎呀，这个真香啊！这籽辣椒面一撒，去上面看一下吧。给我来7串。7个是吧？啊，7个。好好。我待会儿来吃啊，我先付钱啊。哎呀，这个是什么文字啊？只看懂了2013529。现在是下午的7点多了，我在下面烤几串羊肉串。刚刚就是往这里爬上来的，现在呢往这里爬下去。本来想在这里充一会儿电的，无人机没电了。那这里也没电，他们当地用的是太阳能的，所以我要早点下山了。我的充电宝也没电。瞧瞧依昭公路，山顶还有一个经幡啊，在新疆这边这种经幡啊很少，一般在新疆、西藏非常之多。这烤肉、羊肉串真香啊！冻死我了，这个天气，这山顶啊，吹着风真的是受不了啊！哎呀，这个烟飘过来，全部都是孜然味。在这里暖和。山顶人就是多，我马上就下山了。上面太冷，他们都穿着棉袄。这一位穿着拖鞋，穿着短裤，这肯定冷啊。这边的羊肉真的美味啊！
大家来这个一兆公路了，尝一下这边的新鲜的羊肉，超在的，肉质非常嫩。站在这个悬崖上面，很张眼。待会儿就往这里排山路下去了。其实一兆公路的风景就是靠近山顶的风景，不知道这下去的风景如何。总之这里真的很壮观，山路啊，对面这个乌云。真的是好壮美啊，黑蓝色的。我这个镜头保护罩掉下去了，我去，这里有点危险啊！我的镜头保护罩啊，我去，掉到下面了。你看这有多陡啊！哎。掉到哪里了？啊，这下面，还在下面。哎呀，找到了！哎，这个东西没有的话，镜头也保护不了。往这下面爬上去，下来容易啊，上去更加的难了。爬上来，下山，我的妈！赶快跑啊！雨下大了，哎呀，欢迎来到外星球基地，像不像？下大了，没地方躲雨啊，找个桥洞都找不到这里。哇，这么大雨了，这么大，太大了，下冰雹了。这里雨小了，对了，这个山上面下雨啊，冻死人了是吧？哎呀，嘿嘿，这里有只狗，尾巴摇一摇。哎呀呀！嘿嘿，它好像是羊，闻到了羊肉的味道。哎呀，干啥？这边风景好啊，超棒的！几束光从乌云里面射出来，挺有意境啊。前面在下雨啊，哎，这里好像又是一个服务区，
有充电的吗？我想充一下电，无人机没电了。哎呀，这里看一下，瞧，有没有？挺热闹这里。瞧，这野鸡的叫声啊！一口气骑到山底了，因为山上面晚上风大，天气冷，我那个被子扛不住的。去山上面还能吃饭，挺好的。新疆9点55分的晚霞，马上就到山底了，有吃饭的了。这一路下坡就是快，还有4、5公里就到山下了。但是这里离伊宁市还有60多公里，将近70多公里啊，明天有可能都还到不了。这里天气也暖和多了，不像山上面那么冷。看一下最后一眼的晚霞，下山。这边吃饭的没有啊，还有10分钟天就完全黑了，我就往山底走吧。刚刚看了一下地图，应该还有10公里，下面8公里还是10公里左右就有吃饭的，没事，下坡很快的我已经离开国道了，走小路去12公里之外的一个乡镇那边有吃饭的。我刚刚问了当地人，山上下来一路都没有饭馆。晚上的11点多了，终于来到了加嘎斯台镇，是一个小乡镇但是这里乌漆嘛黑的，什么也看不见我就找一家饭店吃一下吧。这里也属于十字路口，但是比较的冷清找一找吧。终于找到吃的了，这里有一家川湘菜馆，然后这里的话有烧烤，我看一下今天晚上吃啥。今天来到这里吃点宵夜其实就是晚饭，点了份椒麻鸡，是炒的，不是凉拌的。看一下我目前是在哪里目前呢是在加嘎斯台镇。本来呢我是走着这个国道嘛，这个国道走进来了，因为国道上面没有吃饭的一直往前面走的话，只能到下面那个县城有吃饭的。然后我走到这个镇子上面的，骑了10几公里。明天的话走小路去那个伊宁市。点了一份炒了椒麻鸡来瓶啤酒。这里吃饭的人挺多的。好了，开始吃了晚饭。尝一下。第一次吃这个热的椒麻鸡味道挺好。本来想吃米饭，但是这里没有，只能吃一些当地的美食。那一家菜香馆关门了。味道还是挺不错的。这个椒麻鸡好吃，辣辣麻麻的。
吃饱喝足了，现在已经很晚了，打算连夜前往伊宁市，走哪算哪里。这里离伊宁市好像有40-50公里吧，走。看看今天晚上能不能找到一个躲太阳的地方。听说伊宁这边的气温啊比较高，36度，昭苏那边32、33，这边比较热呀，所以啊，要找一个可以躲太阳的地方。刚刚这里一个坑啊，摔了一跤，把我这个脚摔去了。哎呀，摔的真的好疼啊！裤子都已经摔破了，看呀，这一撅一拐的，这个轮胎直接炸了，你看没气了。哎呀，我这脚好疼啊！这里啊，正好一个下坡啊，晚上看不见，所以就骑到了这个坑里面去了。本来我想在前面那个戈壁滩那边露营的，要是在那里露营的话，也不至于摔一跤了。我现在也骑不了了，就只能找一个近一点的地方，随便马路边找个地方露营了。晒太阳也没办法了。明天的话，这个脚去擦点红药水吧，应该是没有伤到骨头吧，但是很疼很疼啊。这个不是红药水，也没有红药水这个没有，这个没有摔去哎呀，这个也摔烂了，但是这个的话不严重，这个是最严重的，肉都已经摔出来了，这个被这个血给遮住了。哎呀，就到马路旁边搭个帐篷，但是我这个轮胎已经一点气都没有了，也不知道明天能不能补啊。如果补不了，就明天搭个车过去。这里啊，离市区还有40公里，往那边去搭帐篷。这个轮胎已经报废了。我去，这个肉都裂开了，我的妈呀，都发黑啊！哎呀，这个好疼啊！哎呀，我去，刚刚这个裤子上面全部都血。先坐在这里缓一下，待会儿把帐篷给搭起来。这个轮胎内胎肯定是报废了，因为在那个洞里面磕破了，里面内胎肯定是坏了，但是我有备胎啊，外胎的话坚持到市区的话肯定是没问题的。这个后面这个轮胎呢，我呢是打算到市区去更换的，因为磨损呢还是挺严重的。我先躺一会儿吧，躺一会儿，然后把帐篷搭起来就睡觉了。看一下这个明天这个脚还疼不疼？如果说明天这骨头要疼的话，就去医院看一下；如果说不疼的话，就随便买点红药水擦一下就行了。其实也不用擦也没事，因为明天的话它自己就会好了。可惜现在没有红药水了，我先躺一会儿休息一下。这个脚呢，裤子不能让它闷着，让它透气。然后这个也是刚刚我这个忘记了，你看它都已经有点那个了，不能让它闷着，把这个袜子给它脱了。然后呢，这里呢是没有网络信号的，我刚刚开了一下，有那么一点，但是后来又没了。现在只能明天的视频我也发不了了，到伊宁市再说吧，去那里修整一下，把这个自行车呢搞一下，因为这个来鳞片还有这个辐条啊，还有刹车呀，全部需要给它修一下，配件呢也需要更换一下。到伊宁市另做打算吧，这个我估计明天后天骑不了了，只能在市区休息一下了，只能这样子。
我去，这个脚废了，刚刚躺了一个小时，现在2点多了，把帐篷搭起来吧，外面冷起来了，休息。我这个裤子直接摔烂了，幸亏穿的这个长裤，要不然这个摔得更严重啊。帐篷已经搭好了，刚刚在外面休息了一下，发现这个有点肿起来了，这个你看鼓了一个大包。明天看吧，如果明天骑不了自行车的话，就找一辆车坐过去。如果说可以骑，明天把这个自行车修一下，应该也不是太大的问题。哎呀，刚刚不是那么疼，可能是刚摔的时候有点麻木啊，但是现在越来越疼了，我这个疼的我这个脸都已经发烫了，火辣辣的。我晚上就这样睡吧，这个被子最好不要盖，不要让它蒙着。这里天气也不是特别的冷哦。今天从山顶那一头翻过来，一路都是缓下坡啊，还是比较的顺利的，就是那里山上面有点冷。一招公路呢，总体来说还是非常的漂亮的，也值得一去啊。好了，我们明天再见吧，晚安了。